今日就同大家介绍一套幼儿阶段嘅英语启蒙故事书 Bling Bling English。咁 Bling Bling English 咧，一套系会有20本嘅，咁佢就会用咗5种唔同嘅颜色咧，去分类咗小朋友5个唔同嘅学习领域。蓝色嘅故事书咧，就会系一个嘅语言发展；红色嘅故事书咧，就会系呢一个嘅小朋友EQ 情緒管理，綠色的故事書呢就是小朋友一些的常識範疇，譬如高、低、長、短、顏色的分類，黃色的故事書呢就會是這個小朋友的生活良好的行為來的，而粉紅色的故事書呢就會是這個的模仿的能力，小朋友的創造能力的發展。那 Bling Bling English 呢，它也是有點讀的功能的，如果它配點讀筆去使用，可以增加小朋友那個的學習興趣，因為它會有不同的聲效。佢點唔同嘅位置咧，都可以講唔同嘅故事嘅內容嘅。咁同埋 Bling Bling English 咧，佢每一本咧都會有唱歌嘅部分。咁佢係比較有趣嘅。